手术完之后会有嗓子疼，但是一般就是手术完当天或者第二天，就气管插管插完之后那状态，后面恢复几天应该就不疼了。你现在后面出现的嗓子疼，也有可能你咳嗽咳多了。哎，我就感觉就是你刚才说的，咳着咳着嗓子就开始疼。啊，你咳嗽咳多了就有点咽喉炎了。老让我咳，老让我咳。你现在不需要一直主动的去咳了。刚手术完的时候，前面几天确实要主动咳，把痰咳出来。等你管子拔掉了，出院休养了，你就是正常活动就行。白天正常活动，不用主动的去拼命咳，这样你会把嗓子咳的难受。就是这个意思。不需要了。就是嗓子主动咳的太厉害。